哦，伊美国，恁孙仔、孙女大师、恁翁仔翁未来，那么当家仔刘明峰，谢谢你，感谢你。好，来，今摆呢，伫咱舞台上呢，继续过来安排阮一个游戏作为助阵哦。来，阮一个叫做大隐情姑娘，我们的圆圆，伫咱舞台上呢，来安排着咱一首呢大意轻松好听的歌曲哦。咱的 KTV 内底面必点歌曲，叫做《多情玫瑰》，来，大家共同欣赏，谢谢你。 哎呀，你穿安尼袂热，我穿安尼有足无啊，我你摸你领袂热。防晒，防晒，迄防晒迄领伤厚啦，迄你敢爱穿，穿较薄的啦。嘿，你唔只干那面麦拍着就好。 来，热情的小姑娘，唱着咱的热情的歌曲啊！来，多情玫瑰。 当然呢，来祝贺到咱龙华唱世新大典，大家未来拢会当风风雨雨，求财得财，吉利吉利。我那里福利大家你后边安顺时哦，感谢。嘿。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啦啦啦。 来，今仔日不单上咧，看过一路个阳光光光，我咱个好朋友咧，未来事业咱一个当官，我咧做事业，当然做咱所有咧，咱个好朋友，大家你好，拢会当幸福美满，大家过一世人，欢喜，今仔日不单上，来祝福咱个好朋友哦。 好啦，多情玫瑰，来啊！感谢我们的粉丝啊，那个啊，特别来到我们的前面啊，哎，还给我们拍屁股啊，那个哦，哎，啊，你跟中岛嘛做过人诶，哎。